人家今日我应等，我空得再有几等香。万日举迎民国好，一两王少母在
小人民，我万事开箱去一见。王玉林啊，王玉林，万岁是在彼之间也为好，大不给你做事放满道理上。龙凤花说两小爷，对下我读书同往珍宝笑，爹娘爱我像珍宝，你却自动路边草。今日有比我谁叫回家准饭三顿我，养育之恩不足报。你再报不尽天下少，苦苦待你今日好，有事有想。很难想。
尽必还要骂我修营的娘少教导。